OK。记得我中学的时候，学校制服都是在中华商场定做的。每到假日，都会常常来逛西门町。
我会穿着在万年大楼买的舶来品，梳着当时最流行的发型，打扮得光鲜亮丽去把妹。我会去冰宫溜冰，去狮子林打电动，肚子饿了就去吃碗蟹血鱿鱼羹。每次经过天后宫，我总是站在外头，双手合十拜拜。坐在六号出口的前面，也会让我想起青少年哪吒，他是我拍的第一部电影，会令我想起已经被拆除的天桥和中华商场。如今连真善美戏院也要被拆了，狮子林已经老旧，连我自己也不年轻了。有人建议我去除抬头纹、除眼袋，但是我认为每个年纪都应该要有每个年纪的样子。甚至每次的表演都是经过岁月的历练和自我发酵，用内心发展出来的。每个人说我讲话很慢，可是那是我独特的节奏与频率。是大家太快了，快得无法感受到身边的一切。慢，才可以停下来，发现路边美丽的花朵。慢，才可以停下来，享受一杯好酒。慢，才可以仔细琢磨，细水长流。
这么多年，不论顺遂与艰难，我始终不变。我只是一直走，一直走，很慢很慢的走。我很纯粹，也很坚持。我是李康生，我会一直这样用我的节奏走下去。谁流下的眼泪在野花上闪烁，昨天失落的我不知道留在哪一朵，多少朝阳逝去留下了多少个我，明天的朝阳映作夜光，心泪闪烁。谁流下的眼泪在夜光上闪烁，昨天失落的我不知道留在哪一朵，多少朝阳逝去留下了多少个我，明天的朝阳映作夜花，心泪闪烁。